然后这两三年也因为景气不好，人身体又得癌症，然后老婆身体也不是很好，她又要照顾我，啊，无奈啊，还小孩还在读书。下来了，所以很无力，很无力，很无奈。然后那时候怎么都不知道怎么办呢、啊？我说遇到什么事情要勇敢，不要放弃。就是只要你坚持下去，就一定还有希望。这样子，人生你碰到了，面对，然后就尽量配合医生的，然后未来就是走一步算一步了。